Hello， 大家好，我是王勇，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今天我们又在第一时间为大家带来 vivo 刚刚发布的，好像是要延期几天才能跟大家见面的一期视频。这个 vivo 的第一台折叠屏手机，这次发布会 vivo 发布的都是品牌的第一次啊，比如说 Pad 呀、大屏手机啊，然后就是第一台折叠机，在这么多折叠大军面前表现怎么样？播今天小白测评马上开始。外化包装上和 X Note 基本上是一模一样的，这种品质非常高的这种大盒子。主机同样也是这种抽屉的形式，非常复古的一个有线耳机。然后这个充电器有点意思啊，它体积明显要比 X Note 那个要小一些，双 C 口的氮化镓充电器，最高支持到80瓦，你可以用它给你的笔记本进行充电。但是 X Fold 这台机器最高就到66瓦啊！你要恰巧实力雄厚，你买一个 X Note 再买一 X Fold， 哎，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我们这台官方颜色叫梧桐灰啊，配上这个拉条的处理，非常有商务范儿啊。镜头模组上呢和 X Note 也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只不过是尺寸上的缩小版本啊，也是做了这种银圈的处理啊。大家依然可以把天圆地方这4个字打在公屏上，不过人家官方叫做方圆天街设计。我们这台机器前后都贴好了膜啊，实测了一下是314克，接近315啊。官方给的参数呢，不贴膜的情况下是310克。主流的这些折叠屏大军的重量和厚度，我们一张表给大家打出来啊，你可以暂停查看一下，特别商务的一台机器啊，中框也是这种非常深的灰色，侧边呢没有任何标识。内外屏的核心参数我们直接给大家打出来就不念了啊，提醒大家注意一个点啊，都是三星的E5钻排屏，品质都是非常高的，但是它里边这个8.03的屏幕呢是1到120赫兹可变刷新率，但是它外面这个6.53的外屏就没有 LTPO 了。外屏边框也是两边不等宽的一个设计，就是顶部和额头都稍微宽一些，但是两侧都要窄一些。然后它的右侧边还是一个单侧的微曲屏幕，这个和 OPPO 那个做法也是一样的。OK， 我们打开手机是60到120度的悬停啊，如果你要是太低它就没有了，如果要是太往后也没有，就中间的这个位置。悬停时在爱优腾、B 站等视频软件里，手机会自动进入半屏模式啊，没有手机支架的时候能应个急。下半屏可以调节亮度、声音、拖拽进度条等等啊。悬停拍摄时一半预览，一半显示已拍摄的照片，省去了再点进去查看的步骤。而且在屏幕展开的时候，也可以通过开关来切换。外屏可以用来给你女朋友预览构图，和朋友拍照的时候也可以通过悬停和手势来进行远程拍照。当然啊，为了你的手机安全，不建议离开手机太远啊。然后就是折叠屏大家最关心的这个折痕问题了，因为我们这台机器没用了几天时间啊，确实表现是非常好的。和主流的折叠屏大军，我们给大家放一下特写啊，对比一下折痕的这个情况。这个时间比较短的情况下啊，它的这个折痕的宽度是非常窄的横折的时候它是几乎没有什么缝隙的啊，就完全给你咔对折在一起的。然后还有就是折叠屏反光的问题，我们也集中给大家拍一下特写啊。这个场景是固定的，我们只不过是换上了不同的手机，灯光环境都一样啊。铰链采用航天级浮翼式铰链，174个零件，比荣耀少些啊。官方表示有30万次折叠认证，按3年换机周期来算的话，你一天折个300多次是没啥问题的。折叠的手感上，主观觉得要更加的肉一点，展开和合上的最后一下啊，没有范德恩那种清脆感。如果你比较喜欢干脆的那种啪啪的声音，那确实没有范德恩来的解压。更小的水滴半径让 vivo 的折痕宽度确实要小于其他折叠屏手机。不过目前所有水滴铰链设计的缺点就是中间由于缺少支撑啊，手指划过的时候会感觉有一个凹陷区。vivo 在中间设置了一个浮动中板，在屏幕展开的时候上升托起屏幕啊，减少凹陷，但是实际体验该有的凹陷还在啊。不过毕竟是折叠屏，想要完全干掉折痕，目前是不可能的。有一个值得点赞的点就是它在内屏呢也加入了一个超声波的指纹识别，在这个右侧边啊，而且你内外屏不管从哪儿录入啊，它可以同样适用。比如说刚才我就是在内屏录入的啊，这外屏我就直接可以解锁了，它是共用一个数据库的，接近315克的重量，但是它的电池我觉得算是这台机器的一个小短板啊，它只有4600毫安时，如果要是4800或者说5000，可能会让我的心里更加的稳妥一些。不过在无线充方面，它也拉到目前最满的啊，这个50瓦的无线。性能部分啊，这个主要配置也是没出意外，骁龙8的这套组合，毕竟体积这么大嘛，这个散热是不是会更好一些？我们一起来看一看。
性能实测数据上，娱乐兔综合101万加，Geekbench 5单核1242，和其他骁龙8机型表现基本持平，但是多核上相对较弱，只有3498。GPU 上，Thundermark Wildlife 10082，刚刚突破1万分，也是低于其他选手。存储规格上，持续读写1882，持续写入1445，再加上随机读取写入和其他骁龙8机型基本同一水平。实测我们直接上重负载原神，直接说结果啊，就是这台机型没有游戏像，最高画质下半小时平均帧率46.2，游戏前7分钟基本满帧运行，中间出现一次小卡顿，而后就锁帧40。灵异的是，游戏过程中给你了2次60帧的1分多钟体验卡，而后直到结束都锁在了40帧啊，这个调度可以说很奇怪了啊。不过正面温度啊也仅为42.3度，背部仅为40度啊，非常冷静。性能总结和 X70 还有 X Note 一样啊 ，X Fold 依旧是保温度策略，考虑到不大的电池和折叠属性也是可以理解的，但毕竟这么大的机身啊，有点过于保守了，感觉不给点性能示范，感觉有些可惜。不过毕竟折叠屏本身就不太适合游戏啊，整个产品周期估计都是这样的调度策略，不会再改了。折叠屏专项续航测试啊，由于时间关系，我们这期只完成了3小时的续航测试，这台 X Fold 剩余55%的电量，5小时和测到关机的数据，或许我们测试完成之后，再在各个平台跟大家图文分享。66瓦充电，10分钟38%，半小时83%啊，40分钟充入100%，涓流充电11分钟，完全充满51分钟，表现一般。不过话说回来，到目前为止 vivo 自己好像都还没上120瓦的充电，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安排上。影像方面，外画上和 X Note 长得是几乎一模一样啊，但是最核心的这个主镜是不一样的啊。核心参数给大家打出来啊，人家那是 GN1，这个是 GN5，不过广角、人像、潜望全部都是一样的上市牌。这次出去拍样张，下雨的魔咒终于被打破了，难得晴天。但遗憾的是 X Fold 没有搭载唯一芯片啊，不过还有蔡司加持。目前整体的调教比较还原真实啊，色彩表现 OK， 这组楼梯的照片更加接近肉眼看到的样子，单车的色彩得到了不错的还原，就是真实，但是不是很好看，也不如 X70 Pro 加来的舒服。长焦方面 ，X Fold 的纯净度要更高，锐化也要更低一些，但细节锐度上感觉比华为 Mate X2 稍微差一些。室内场景细节保留也都 OK。夜景 X Fold 的曝光相比于 X70 Pro 加要偏弱一些啊，所以在暗处细节的保留上会更差一点啊。不过观感相比于白天感觉要好了不少啊，看起来更加通透了啊。色彩表现上也是还原真实像，极限光场景下我们也拍了一些样张啊，大家看一下就好了。影像总结，目前 X Fold 的总体表现和 X Note 差不多，还是有待优化阶段啊。照自家的影像旗舰 X70 Pro 加要差一些。综合体验下来，相比于绿厂，感觉效果要好一些。其他细节方面，有些地方和 X Note 很像啊，比如说也有侧边的实体静音按键，然后也有气压计。然后它的扬声器方面呢，周正跟大家讲一下啊。如果你是右利手的话啊，正常呢大家是这样把手机转过来打游戏是吧？但是如果这样的话，就把2个扬声器全部都挡住了啊，都是在下边。所以买这台手机你得习惯向顺时针旋转一下啊，就不知道这个到时候声道它会不会给你转换过来做优化。蓝厂的折叠屏软件优化是我们比较好奇的，3指上滑即可分屏，点击中间可以关闭分屏、交换位置、切换分屏应用，或者保存当前分屏为图标，方便你下次快捷开启。放置侧边栏的应用也可以拖拽替换当前的分屏应用，但不能调节分屏比例，经常用分屏的小伙伴可以扣波1。某宝某东放在一起比个价，一半显示健康码，一半显示行程码啊，也挺方便的。同时支持分屏拖拽分享文件啊，比如将相册里的图片发给好友，或者将图片拖拽至原子笔记或者 WPS 中啊。只不过目前只支持图片啊，音乐和文档暂不支持啊。不过目前大家基本都只支持图片啊，希望后期能够升级。在我们体验的版本中 ，WPS 在分屏状态下新建文档时直接占用了另外一半屏幕啊，不知道这是个 bug 还是有意为之。而小窗则是在应用的左下角向内滑动开启，同样支持悬浮、放大缩小以及贴边隐藏，还可以替换分屏应用。平行视窗老朋友了，同一个 APP 2个层级，不过初期适配的软件还不全，比如新浪新闻和头条就可以啊，搜狐新闻和腾讯新闻就不行。蓝厂自己的琥珀扫描这软件挺好用的啊，表格扫描、证件扫描、文字提取都很方便，跟 X Note 一样啊，也是出厂预装，基本不需要下载第三方的 OCR 软件了，免费没广告啊，就是不知道它会不会开放第三方下载。希望后期
可以加一个快捷证件照啊，就更方便了。另一个老朋友多屏协同，vivo叫量子套件，也是 Windows 和 Mac 双协同，实测了一下投屏的延迟，在80毫秒左右。目前延迟做得比较好的是华为啊，可以到40毫秒左右。不过只要你不打游戏，日常使用没什么明显的感觉。文档和照片可以云同步，和 Xnote 一样，目前在 Mac 端不支持从窗口拖出文件啊，可以拖入文件。原子阅读也加入了套件之中，可以在你的电脑上直接查看，同时也支持断点续传。但是我们体验的版本这功能还不稳定啊，有的时候会出现没有续传的问题。总的来说，在我们的体验周期之中，完成度还 OK， 除了上面提到的一些小 bug，还觉得它打开分屏时反应速度稍微有一些慢啊。不过 vivo 的总体操作方式和逻辑还是比较传统的，和大家都差不多啊，容错率比较高，没什么太多学习成本。还有就是游戏视野方面，每个都不同啊。王者上下没有视野延展，左右还有裁切啊，不如直接用外屏。如果是吃鸡的话还比较好，上下的视野会增加一部分，左右裁切了一点点，可以考虑出一个类似拯救者 Pad 的视野模式，直接在内屏还原原始视野。OK， 简单总结 ，X Fold 蓝厂的第一台折叠屏旗舰，完成度方面啊，主观觉得还是比较高的，各方面的配置呢和这几家呢也都是比较相似的，相对来说大众的接受程度吧就更高一点，因为是吧，毕竟华为他们几家也都做过了，大家也都见过了，折叠屏手机就是这样了。绿厂这边已经打了一个很好的价格前站了。作为蓝厂的第一台折叠屏手机，结合这个硬件配置，最终的价格还是让我们稍显意外啊，还是挺有诚意的吧。但折叠屏到现在终究还是一个比较小众的东西。或者说现在问一下大家啊，你自己或者说你身边的亲戚朋友就有在用折叠屏的，请扣1；你自己没用过，然后身边人呢也几乎没人用的，请扣8。仔细想想，它好像就差一个小屏的这个手机了。虽然说蓝厂在外化的这个大生态上，比如说 Pad 呀、笔记本啊或者电视啊这种生态层面照其他家要慢一些，但是在手机上这块，它这次发布会之后确实覆盖的是很全面的了，各家都有自己不同的发展路径。满分10分的话啊，蓝厂的第一台折叠屏 X Fold 你给几分呢？欢迎大家走波弹幕。OK， 当大家看到这期视频的时候啊，这台机的所有实测数据我们都已经更新到了小白测评数据库小程序，你可以随时随地免费查看啊。如果觉得这期视频对你产生了一点帮助，记得在下方给我们点个赞，特别感谢。更多内容和精彩，大家在全网搜索关注小白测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